展示一下大学生的孤独。我求求各位了啊，今天晚上能不能睡觉不打呼噜啊？我一晚上没睡着。我从来不打呼噜，肯定不是我。大老爷们睡觉打呼噜正常嘛，你这是这样干啥呢？那也不能让别人睡觉啊。对呀，万一你俩打的，你多尴尬呀！我俩打是谁也不一定呢。要不你今天晚上你别睡觉了，你看看是谁打的。郑哥，郑哥，哎，你昨天晚上那个抓那个打呼噜的抓着没有啊？没人打，没人打，都挺安静的，没人打呼噜。是没人打呀，还是这打的人没睡呀？我说咋这么安静呢？是，谁说不是呢？